小人称陆川，祝咱家老铁踩着小人节节高升。来2个海螺，一个香辣海螺，一个是黄金海螺。先来个黄金的，鼓掌。哎呦，去点。进来的朋友帮忙把爱心点一下，谢谢，抱一个头。这是大米。爆头，先来这一个，来2根大肠头。来啦，大扇贝，继续吃。有没有想吃的？马上开始直播，上次挑战失败了，今天再重新挑战一次，挑战成功给个双击，再上一点。大海螺开喽！再苦点，9个半。一口冒了它。昨天那个视频双击过500了，今天老公奖励一个大的给我。喜欢吃辣的给个双击啊！哇！发财蟹，嘎嘣脆。好久没吃了。
练练牙口。既然老铁给个双击，点个关注。爆头，盘不盘？盘了。不盘了，来吧。哇，太美了。哇。来一个最有食欲的小人吃，希望你们踩着小人节节高升。生呛一个海参。准备了13斤的大龙虾，这个作品我加了200个双击，晚上回去开灶啊！大龙虾，看这钳子，哇，特别的肥啊，都要泡不动了。来一个大补神器生蚝串，没穿好这一串。一个生的海参，一个油炸过的海参，喜欢哪个点哪个啊！同样是龙虾尾，你们想吃哪一个？都想吃的来个双击。